美军多次派遣军机及军舰试图挑衅委内瑞拉，而美军如此这番的背后真实用途究竟是什么呢？杜文龙又是如何评论的？近日，据外媒报道，美国两架军用飞机在没有做出任何事先告知的情况下，从波多黎各空军基地直接起飞，向委内瑞拉边境试图侦查窥探一番。委内瑞拉军队发现美军机踪迹之后，毫不畏惧，立即迅速出动苏-30 MK2 战斗机进行紧急升空拦截，并迫使美军无计可施，信不信败退。而美军在自身疫情大面积爆发的危机关头，不去想方设法控制住国内和美军当中的疫情，反而更加声色俱厉地出动兵力四处挑衅各主要对手。而美军的下一目标，除了伊朗之外，恐怕最大的可能性就是这个反美的拉美国家委内瑞拉。美军这种赤裸裸挑衅委内瑞拉的做法，最大的用意其实是在敲山震虎，明面上是在对委内瑞拉动用武力威胁，其实也是在恐吓委内瑞拉周边的拉美国家。如果委内瑞拉一旦在面对目前美军大批军舰和军用飞机的侵袭，已经造成黑云压城城欲摧的危机局面，而自乱阵脚，惊慌失措，呈现不战自败，那倒是正中了美军的下怀。美军可以达到不战而屈人之兵的军事目的，但美军更深层次的目的在于借举起屠刀坐实杀向委内瑞拉的架势，趁机在拉美地区造成一片紧张气氛，逼迫包括委内瑞拉在内的大多数拉美国家迫于美国的淫威而彻底倒向美军怀抱，趁机将拉美地区变成另一个拉美版本北约。但美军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对于美军频繁调动大批军舰和军用飞机等众多军力开展所谓禁毒行动，委内瑞拉却做出了强势回应。2020年3月，委内瑞拉空天防御联合司令部出动大批精锐部队举行了战备军事演习，以强硬手段警告美军不要做出过分之举，但是美军飞机却不断试图接近委内瑞拉领空，频频试探委内瑞拉忍耐底线，外界担心美军或有可能对委内瑞拉进一步动武。对此，军事专家杜文龙认为，美军这只是在威慑委内瑞拉罢了，但也有可能出现双方的军队控制不住局面，最后造成开枪升级，发展到不可收拾的地步。美军国内的疫情简直就是哀鸿遍野了，美军自个儿都到了这个悲催的份上了，美军还是有太大的歪心思，出动军机试探威胁委内瑞拉一番，恐吓威慑美军机悍然逼近委内瑞拉。军事专家杜文龙评论，不排除有擦枪走火的可能。